今仔继续来看这个汉光演习，国军在济运进行着兵力地下机动，是这届演练的重要部分。台北市的宪兵部队利用济运转运着武力甲兵力。那阿兵哥经过头所牙的，都是新采港的刺针飞弹，会当来弹4800米遐尔啊远。专家讲，这个济运网加上刺针飞弹，会当更加有效来守护城镇。守伫咧捷运的椅仔边啊，上准目标界边，速落来捷运的门拍开。宪兵为捷运的车厢拢总冲出来，你无看唔到，规定的宪兵行过光艳艳的小野到零点，深夜进入捷运站做地下机动。这嘛是国军头一届甲大众运输的系统加入用兵的计划当中。它可以避免像包括飞弹或者是空袭，甚至无人机攻击，隐蔽和防护那个兵力的避免遭到那个来自空中的打击，也有利于兵力的机动部署。利用台北市地下运输系统，也就是咱常识的捷运做兵力物资的转用。捷运站的楼梯、八关路架、验票、进站，搁在上车，每一个动作拢为上班族的日常，成做官兵训练的一部分。那这届重点也搁有这。宪兵队员经过头的，就是我国新采购的人炸式刺针飞弹。伫咧捷运演练登场的 FIM-92刺针，是一款好细般、好操作的防御型飞弹。虽然官方要求2个人一组做操作，不过其实一个人嘛会当做射击，咱会当随时做架站的防空，伫咧紧急的时嘛会当做直射的武器使用。有效的射程有4800公尺，极速有2.2马赫。城镇中移动和这个要部署的话，就相对来讲就简单的非常多。军方演习和咧炸刺针飞弹，一个官兵嘛会当应用甲真流利，对城市阵的防御是真有利，会当补强小部队较军的防空能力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